美味料理 so easy， 幸福之味 enjoy。欢迎收看《杰出好料理》，我是小七，我是小刚，我是子杰，谢谢，陈浩，嗨，又见面了。豆腐是一个很好的优质的蛋白质，非常的好。请问今天这个是炒青菜吗？我们今天做一个翠玉白菜卷。哦，白菜卷不是炒白菜啊？对对对对对对。来哦，今天要做的料理是翠玉白菜卷，所需要的食材有大白菜、板豆腐、红喜菇、红萝卜、芹菜、猴头菇、姜。所需要的调味料有盐、糖、白胡椒、香油、太白粉，还有面粉。来，这个有两个方法哦。一个是我们一页一页剥下来去烫。第二个是整颗下去汤再剥哦，对，那你比较建议一个一页一页喝？我建议一页一页哦，一页一页喝啊。在家里如果没有时间，我们可以整颗先煮做其他事情。好的，而且我们专心做这个，我们就一页来剥汤。是是。好嘞，那水开放下去大概多久呢？大概烫个一分钟左右就差不多了。嗯，好，那这边我们先做一个基本的切割哈。哦，这个芹菜，芹菜煮啊，对，这包当包菜来，电脑看芹菜的时候你加，就是那个香气。素食一定要有这个啦，芹菜啦。对对对，芹菜好，跟姜。好，那这边我们有的是芹菜，然后给它一点姜末，姜末提香啊。嗯，啊，这蛋嘞，请这用食材干嘛？一个穿烫过？不用不用不用，不用哈。我们让它等一下蒸完的味道都融合，直接融合在里面。嗯嗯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就一页页把它放下来，对，尽量不要破掉。啊，尽量哦，对对，因为蛋的伊是要包的迄个样，是的是呢，稍微过个水就好了，那会破掉，就赶紧破一点。对，它当它碰到水之后，它就变得有韧性了。哦，啊，本来较脆的时阵会破啦，嗯，啊，温着水了，温着水我们就可以把它叠起来烫了。这个破的蛋你嘛是会上切切蕊，切切蕊搅料啊哈，这个切的我来切，这是咪切幼幼的噻？对，我们可以把它包进去。是的，菜心内底其实真清气啦。现在所有的材料给它上下去了啊，好，好，进来了，哎呦，啊，豆腐嘞，豆腐我们来给揪一揪，对，我们最后就进去揪一揪，然后调个味，豆腐进来啊，当一个肉馅的部分，可是它没有粘性，嗯哼，所以这边我们要给它来一点粉类的东西，可以加一点点的太白粉，对，一点点太白粉进来，然后跟一点点的面粉。刚没看干净。要，我们先把它抓拌均匀就好了。这个叶子这样可以了吗？可以，然后就泡进来。这边的调味也很简单。嗯哼。盐可以多一点，因为这些菜本身都没有味道。嗯哼。好，然后糖、胡椒、白胡椒，好，这个可以重一点。卡侪点，卡侪点，这个卡侪卡胖。好，然后香油进来，把手压。好，我们待会就可以拿白菜哈，从尾巴这边包哦。好，是啊，尾巴把我们的线捏一下，啊，放进来，这里面就可以看到有猴头菇啊、红喜菇各种蔬菜料。嗯，在家里想要自己去变化也可以。对，往前盖起来，两边收口。嗯哼，然后再卷。哎，这个叶子的形状还刚好可以这样做呢。对，从尾巴，然后进来，然后把它卷起来。好，就包的时候我们可以稍微把它捏一下，让它扎实一点。其实里面的馅料你如果要放一个这个牡蛎也可以，爱吃盐水要放一些盐水也可以。好，那我们就稍微把它做一下。好，我们蒸六分钟哦。来，好漂亮哦。这专属的啦，这专属专属的哦。嗯，也不一定要吃素食的啦，咱大家要吃吃较清淡的，这样才做好吃吼。六分钟好，等下。强强棍，哎咻！整个吼，都要一开起来，这个味吼就清甜的，清香的，你闻得到一个带一点甜甜的味道。好，来，我们把这个汤汁留下来，因为伊内底有姜啦，够芹菜啦，对。而且哦，这个白菜其实原本就会甜啊，是甜噶哦，内底精华，现在这个是高汤精华。好，咱等下要用这个高汤的去个砍一个，砍一个，抱歉，最后个淋起哩吼，就水啊，哎，滚咯。滚了之后调个味，好，调个味，咸酱倒起来，一点点的糖，一点点盐，一点点，来滚了之后我们就加太白粉一点点，一点就好了，薄薄的就行了，薄薄的就好了。好，接下来好了，上面加一点香油，让它亮度起来，明油，对，多一点，哇，这个香气就起来了，香气就起来，薄薄就好了。好，那我们这一道
翠玉白菜卷就做好了，完成。完成。哦，你看这个颜色啊，哈，内底蔬菜有点高，搁是脆，啊，搁是脆哦，嗯，而且熟悉的就是这样，好这样，然后咬开之后就是那个芹菜的香味，比较挂些葡萄菇的那些香气，哦，加饿起来，像这个这料理吼，那是就是爸爸妈妈其实伫咧啥初一哦，还是讲过年时啊嘛有人食寿司的，这东西哦，好看，是的。不管你是吃素、吃车，平常时啊啦，你这时啊，拢总会当吃一个好吃的料理。结束好料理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拜。